从前不知道永远是什么，直到某天沦陷于你的温柔，人群中只有你最叫我感动，单膝跪地请嫁给我。从前不知道永远是什么，直到某天沦陷于你的眼眸，只有你能看穿我的脆弱，这次真的开花结果。你别怕，不管变老变丑生病，有我爱着你。工作如果不顺心，记得我会爱你。白发苍苍也带你看电影，牵着的手不离不弃。你别怕，不管变老变丑生病，我都爱着你。为你学会煲汤煮饭，慢慢喂饱你。白发苍苍在公园散步，牵着的手不离不弃，我愿意。要跟大家进行，我觉得第一个小互动呢，我可以让他把话说完吗？不是，他好像生活不能自理了。好了，得有帮忙的。OK， 刚刚说过了。说大宇姐比较明显的特点吧，就是每一次看她的眼睛，就是在你不高兴，或者是有一些着急要处理的事情的时候，大宇的眼睛会特别给你一种那种，大宇的眼睛会特别给人一种就是给你就是不知道哪来的力量，你知道吗？就可能说我在刚才上台我还有点紧张，然后大宇就。啊，不是，这不是，我们俩不来电的，试过了。你们等就好，你们等就好。所以说，大宇会给你一种就是莫名的一种力量，就像感觉是一个很温暖的手从背后抱住的感觉，是吧？我不能老用这个词来形容。我们也会有单独的活动嘛，但是只要是我们两个人在一块的活动，我就会特别踏实。OK， 特别踏实。什么？你要用玫瑰花来插它是吗？三个字。什么？哎，不要冲着我讲，不要冲着我讲，冲那边讲。来。好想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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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是真的好想你，不是假的假的，好想你，好想你。OK， 也就是说，我这个咱们家人的自己这个舞台，只要有我，必须有大宇。如果有爱人必须有我。其实我这么说吧，我们两个大家认识我们两个一直到现在，其实有好多东西有我就必须要有他，是我们两个是不能分开的。当所以其实形容一下，就是有的时候你们是彼此的镜子，有的时候你们又是彼此搀扶的那一个支撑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只能说你们只能白头到老。这样，我在一次过生日的时候，你送我一套三环的房子吧。啊，你送我一套三环的房子吧。当然。
我也有更广度的，知道。那出轨的人是自己的错误。跟大家开玩笑，但是错了就错了。Strike up the band and make the fire.